我们大港制造节其实是从2016年开始的。那我们非常感谢当时是经发局长的曾文生曾次长，现在是我们经济部的曾次长。那他去到美国的旧金山呢，看到像这样子的一个相当好的空间跟创意，他把它整个带回来到台湾。那在我们的高雄，在我们的駁二落地生根。那经过这样子几年的一个发展，其实我们大港制造节从过去的木工、铁工、金工、皮革，到现在我们结合了许多的科技互动，包含我们的3D 列印，甚至是 LED 的光墙，我们都把它结合在里面。所以其实大港制造节，我们每一年都有不同的创新。那我们也非常感谢来自台湾各地，甚至是世界各地的这个 maker 齐聚在高雄，让我们的大港制造节变得相当的丰富。那我们过去呢，其实每一届大概都有超过3万人次的一个参观。我们相信今年，尽管在这个疫情的这个影响之下呢，我们还是可以有相当多的好朋友一起在这边齐聚，完成这场盛事。我们这一届的主题叫 Be Yourself， 就是当自己，做自己，自己做。我们希望把自己所有的这些创意、个人的特色风格，都透过手作、透过 Maker 的这个形式去把它展现出来。所以在这一届呢，我们刚刚有提到，虽然受到疫情的影响，但是我们还是希望呢，能够有将近这个2到3万人次的这个参观，然后让我们整个活动其实是相当的盛大也圆满。其实我们青年局，我们除了像这样子的 Maker 大港制造节之外呢，我们其实希望可以建立很多的平台给年轻人，南部的这些设计者、创作者有很好的发挥。所以我们刚举办完的这个高雄新时尚大赏，就是一个非常好的舞台。那在明年呢，我们也会扩大举办，我们也邀请所有这个对于服装设计的爱好者，在南部的这些设计学子、这些设计家、这些创业家，可以一起来参与我们的高雄新时尚大赏。在明年，我们会有更丰富的内容、更坚强的这个赛事，邀请大家一起来。台湾其实在这一次的疫情之下，我们是相当的幸运。政府带领着我们在这一波的疫情之下呢，其实台湾很多的活动，在今年的下半年，我们还是可以持续的举办。那其中就包含我们的大港制造节。那我们大港制造节呢，除了在这个 M-Zone 的制造空间里面之外，我们户外也有很多的这个展区跟活动所以其实在这个阶段呢，我相信大家可以利用这个周末好好的时间一起出来走一走、看一看。那我们只要记得戴上口罩。我相信去到任何地方呢，都可以通行无阻，也欢迎大家一起来体验 Maker 的乐趣。